嗨，大家好，我是赵无钱，我是 GT， 我是老大。那我们今天呢要来做一件非常特别的事情，你知道什么吗？开箱没错，我们今天要开箱的可是工业级的设备哦。超高级，没错，那在过去呢，我们其实开箱的东西大部分都是消费级的电子产品，像是 3D 扫描设备，我们就有开箱这个 Inscan H， 然后呢还有 3D 列印机或者是光刻化列印机。那我们今天呢 QTS 有借我们一台工业级的3维扫描设备，那它的名字叫做 FreeScan Combo。没错。那你知道为什么它叫 FreeScan Combo 吗？为什么？ FreeScan 的意思就是说它很轻巧，然后在扫描上它其实没有什么限制。这个 free 指的是没有限制的意思，不是便宜的意思，不是免费的意思。好，那 combo 的意思是说它有2种光源，一种就是雷射光源，一种就是无光光源。那这边我先简单介绍一下工业级扫描设备或者是说消费级扫描设备，它们所使用的原理有什么不同。那以雷射干涉法来讲嘛，它就打出有限的平行光。那透过平行的雷射光，它在照射到物体的时候呢，可能会产生一些偏折角度。然后透过计算偏折量呢，去回推它的3维模型。这个东西叫做雷射干涉法。那由于雷射的光源是比较强的，所以它其实可以很清晰的去表达到你要扫描的模型上面的一些细节。没错。那以一般消费级的产品呢，或者是说手机，比如说有些会看到 AI 运算嘛，它会用到拍摄2维的照片或运算。透过投影法的方法呢，就是透过它投影一个平面，或者是拍摄一个平面，去计算每一张照片的偏移量，去计算出这个3维物件它原本的样子是什么样子。所以这其实在原理上其实根本上是2种不同的方法。那以工业上来讲，追求是精度跟速度的情况下，雷射干涉法的效果是更好的。但是以价格上来考量的话，当然是投影法是比较适合所有人。那最后要提到的就是无光法。那无光法呢，最常见的就是 iPhone 上面会有一个 Face ID， 它用到的就是打出红外线，然后透过镀铬效应的方法去指导一下这个物体的3维轮廓。那这也是在短距离的情况下，它其实是一个还蛮好而且很便宜的方法。OK。那介绍完这2个之后呢，我们就要来比较一下，不管是工业级还是消费级的3D 扫描器呢，它的结果来讲会有什么样的差异？那以工业级来讲呢，其实它本身是不会扫描出来的东西是不会带有纹理的，就是说他们其实并不在意扫描出来的东西有没有颜色。那这个东西呢，可能在一般来讲就是消费级市场或者是艺术市场会比较常见。所以我们工作室呢，就是有入手它本身扫描的过程中就可以产生纹理贴图的。那它的好处是什么呢？这边就有一些example， 就是如果我们今天有机会的话，那我们可以透过扫描人像的方法，然后就可以把一个人的形状完全都可以扫描出来。那大家看一下，像这种概念，然后最后呢，再透过列印的方法，把它直接列印出彩色的人偶模型。那我们等一下做比较呢，就要比较4点，就是工业级跟消费级它们本身的差别。那我们第一个比的就是它们的扫描精度，所以我们扫描完之后呢，会用电子档比较的方法去知道说它们2个之间扫描的精度是怎么样。那第二个呢，就是会扫描像这边可以常见的工程键。那扫描工程键呢，我们要知道它扫描出来的结果，譬如像这个，它有一个很深的孔，然后它这个有对穿的一些内容，那这些细节它能不能扫描到？那其实一般的扫描器是完全没有办法去扫描这样的内容，因为这个很深的孔呢，它其实是非常难扫描的。然后再来是像这种平行阵列的破碎的洞，这个其实也是非常难扫描的。那我们透过扫描这种东西的方法去解释一下这个扫描器它的扫描能力。那我们还会去扫描一个常见的人物公仔，那它可能是动物，可能是恐龙，可能是人偶，那就是用常见的东西去替代说，如果我们今天想去扫描这种模型公仔的话，它的扫描的解析力是如何的？那再来就是复刻一个大型的产品，就如果我们今天想要扫描一个大型的物件的话，它的扫描能力是如何的？这个也是我们想要知道的。所以我们要比的东西就是它扫描的精度，不管是电子档还是后续如果可以列印出来的话。那第二个我们要比较就是它的扫描时间，它的扫描时间到底是快还是慢？因为如果它今天的软硬体配合好的话，第一个是它的扫描时间很短，这是硬体的问题；再就是它软体的配合，它可以用相对很短的时间内去把它扫描完成，然后贴图封装，然后最后绘图，然后再来就是比较它的 CP 值。那讲到这边，我们都还没有提到说工业级的扫描设备的价格大概是多少。那我们先以这一台消费级产品为例哦，这一台我们当初在购买的时候是大概在20万以内。但是以工业级来讲的话，大部分它的价格至少都要50万以上，所以这就是工业级跟消费级之间的差别。那我们来比较最后呢，那大家来评价一下，大家觉得那个 CP 值是怎么样？那我们就开始吧。
好，那最后面我们要帮这支影片做一点结论。GT， 你觉得这支工业级的3D 扫描器 FreeScan Combo， 你对它有什么最特别的一些印象或感想的地方？以结果来看的话，我其实觉得它的扫描速度其实非常快，因为它本身工业级软体跟消费级软体其实它的配合程度差很多。那工业级它的配合很快，所以在扫描上速度已经很快了，在封装上的时间更快，就用起来感觉非常丝滑。扫描的时候会觉得说，原来扫描的进程可以这么快就可以扫描完一个物件，不会好像要花很多时间，然后一直 error 这样。对，以前我们在用另外的机种的时候，好像比较容易有点卡卡的，还是怎么样？对，但工业级的确实是以使用上的感觉来讲是比较丝滑。对，在使用上面，我觉得还有一点就是它的那个雷射光。雷射光在扫描一些微小细节，或者是在扫描一些比较深的洞的时候，它其实它的光源可能比较强，所以它扫描的清晰度也比较高。这一点我觉得蛮特别的。它那个一条线的模式好像其实还算蛮好用的。对，这个我觉得还不错。但一条线真的扫描速度又会比26条线慢非常多。OK， 那你觉得有什么需要提醒一下想要买这台机器的人？我觉得如果你今天想要购买这样的机器的话，你可能要先想好它的使用场景。你这个笑容，迷之笑容。对，你要想好使用场景，因为毕竟它是一台工业级的设备，一台可能要60几万，所以在你购买的时候，你的场景如果都完全想好的话，就是你可以透过这台机器去做你想要做的事情。但如果你只是想要扫描，譬如说人物公仔啊，或者是你喜欢的 GK 啊，那它买一个可能才1-2万，那你就不用去买工业级的设备60万，因为你的花的钱其实已经可以买一整套GK 都可以放在你家。甚至你可以买彩色扫描就好，不需要买。对，彩色扫描也可以做到差不多的事情，只是比较慢一点点而已。你要不要展示一下你的彩色扫描的程度？对，我们可以扫描一下，但是我给你看一下背面好了，这样，它可以其实扫描结果还是不错的。对，这是人物的扫描。未来如果大家有喜欢，也可以找我们扫描。OK， 好，那最后你想跟我们的观众说些什么？就是购买需谨慎。对，因为价格毕竟不菲，要考虑清楚。OK， 对，但它东西是好东西。那喜欢这系列的影片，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对，那其他厂商有好东西也可以找我们开箱哦。对，或者是你对这个3D 扫描仪还有什么想法想要问的，也可以问问看。对，OK， 那这支影片就到这里，拜拜，下次见。就是这是常见的一种人物模型，然后看它扫描之后的感觉是怎么样。那我们就开始扫了。其实看到在扫的过程中，它其实算是蛮丝滑的。然后现在这个模式是26条线的雷射光模式吗？对，这是雷射光模式，还有另外一个模式是无光模式。这样看起来好像是，看起来应该是扫完了，那其他的话你可能还是需要翻面去扫。